欢迎来到按亲子书房练习曲的阅读实践单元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带着一种非常温和、正向，而且不疾不徐的心情，一起来聊聊这本充满疗愈力量的书，探讨沟通力的精华。你有没有遇过一种状况，就是明明对方也没讲什么大道理，但你就是会忍不住想一直跟他聊下去？反过来说，有时候你很认真、掏心掏肺的在分享，对方的回应却越来越少，最后只剩下好哦。其实啊，这中间的差别真的不在于你讲话有那么舌灿莲花，而在于一件更核心也更温柔的事，那就是对方到底有没有感到安心开口。所以今天让我们直接切入正题，一起把沟通从一种压力变成你每天都能温柔练习的能力。在我们深深潜入这个话题之前，先快速看一下今天的导航地图。我们会先经历一次思维上的典范转移，接着建立沟通微习惯，掌握提问架构，避开常见地雷，然后呢，会进入专属家长与教育者的亲子应用，最后是给你的每周挑战。对了，先提醒大家，千万别忘了陪伴我看到最后哦，因为在结尾的地方，我特别为你准备了一个实用而且非常温柔的口语提醒，绝对能帮你在日常沟通中走得更顺利。好，现在我想邀请你在心里稍微回想一下，你最近一次聊不下去的对话，到底是卡在哪里呢？是 A， 对方根本不知道怎么接话，还是 B，对方的反应超级冷淡，或者是 C， 你突然发现自己讲太多了，还是 D， 空气突然安静，气氛变得非常尴尬。大家先把答案留在心里哦。在这个单元的最后，我们会带给你一套全新的视角，保证会让你对这个答案有截然不同的体会。让我们进入第一阶段，也就是典范转移。你知道吗？过去我们真的常常背着很沉重的包袱，总觉得沟通能力好就等于很会讲话，或者是反应超快，然后就充满焦虑的一直想着自己等一下要怎么表现。但其实这是一个我们现在就可以轻轻放下的重担。过去我们总是会很焦虑的在脑海里问自己，天哪，我接下来要讲什么？这种心态真的充满了压力，对吧？但其实我们应该换上一个全新让人安心的思维，那就是去想对方现在能不能安心的开口讲话。真正的沟通力根本不是看你多会说，而是你能否创造出一个安全的空间，让对方愿意说。当我们试着把目标从自己的表现转移到对方的安全感上，你会发现整个对话的氛围瞬间就变得柔软了。那么我们到底该怎么创造这种安全感呢？这里我给自己设定了一个最简单、门槛也最低的任务，那就是从肯定开始。下次在对方说完话的时候，你先开口温柔地说一句，听起来不错哦。一开始你可能会觉得，这样讲是不是有点刻意？但实际运用几次之后，你一定会发现这个小小的改变，效果真的是出奇的好。我们来比较一下，如果别人跟你分享一件事，你脱口而出，我觉得这还好诶，你看对方瞬间就会进入防御状态，心门直接就关上了。但如果我们换个方式说，听起来不错哦，那你最喜欢哪个部分？这两句话的根本差异其实不在于内容，而在于情绪入口。当你用听起来不错来给予肯定，里面完全没有否定的意味，对话自然就会像流水一样，非常温暖的继续下去。掌握了这种不否定的开头之后，我们进入第二阶段。这里我要跟你分享6个我自己刻意练习过，而且在日常生活中真的非常有感的沟通微行动。这些小习惯呢，能从你的肢体到言语，不断向对方释放一种在我面前你很安全的讯号。来看看这6个微行动。第一是让人放松的表情，这绝对不是要你一直挂着假的职业微笑哦，而是一张没有压力的脸。第二是情绪同步，对方很开心，我们就跟着热情；对方如果有点低落，我们就跟着把步调慢下来。第三是点头，轻轻点个头，加上一句原来如此。第四是先肯定，然后再互动。第五是不插嘴，温柔地把话语权交给对方，让他完整表达。
最后一个是问简单的问题，让对方可以很轻松地接住你的球。顺着刚刚提到的提问，我们来到了第3阶段。这里有一个非常真实的沟通法则要告诉你：如果我们不问问题，对话就一定会走向结束，这是很自然的。所以，单单只是倾听和肯定，其实还不够。我们需要学会温柔的提问，才能维持对话的生命力。这里有2个结构很清晰，而且非常平易近人的提问架构可以使用。首先是大家都很熟悉的5WH， 也就是问是什么、为什么、怎么做，这可以用来延伸话题。另一个呢是4F 模型，这能帮我们建立很深层的连结。你可以问发生了什么事，对方的感受如何，从中发现了什么，以及接下来打算怎么办。真的非常巧妙地引导对方从单纯的回答问题，升华成一种很真实的自我分享。在刚刚说的所有提问里面，我想特别强调一个字，那就是为什么。问为什么真的是整个提问技巧里面最有力量的核心。打个比方，当你问听起来不错哦，那你为什么会想做这件事呢？这等于是你温柔地递出一封邀请函，邀请对方掀开心里的布幕，跟你分享他们更深层的动机。这几乎是加深对话厚度最直接也最有效的方法了。学习的好的技巧，我们当然也要知道怎么避开陷阱咯。来到第4阶段，常见的沟通地雷。这段非常重要，因为说实话，这些雷我以前真的全都踩过。不过请放心，犯这些错真的是太正常了，这都是我们迈向更好沟通的必经过程。第一个地雷就是像鹦鹉一样一直重复对方的话，或者太着急着想给建议。你一直重复，会让人觉得你根本没在用心听，而太快给出解决方案，其实是忽略了对方当下可能只是单纯想被理解。我们真正该做的是重点总结，加上深层倾听，静静地听懂他们的情绪，这件事本身就是一种极大的疗愈。另一个破坏力超强的地雷就是不小心的否定。最常见的就是那句经典的"可是我觉得"或者是"但你这样不对吧"。你看这句话一脱口而出，就像是直接用力关上了对话的大门。我们需要练习保持开放的好奇心，用好奇去取代评判，这样沟通的门才会永远为彼此敞开。接下来的第5阶段，我要特别献给荧幕前的每一位家长还有教育工作者们。当我们把这套沟通方法实际应用在孩子身上的时候，那种从权威慢慢转变为同理的过程，带来的影响力绝对是更加深远也更加明显的。亲子沟通最核心的典范转移就是把孩子当成对等的人。这听起来简单，做起来其实不容易。我们必须学着往后退一步，把孩子看作是一个拥有独立思想，他的感受既真实又重要的一个人。当你愿意用对待大人的那种尊重来对待孩子的时候，奇妙的改变就一定会发生。我们来想象一下，如果是充满指责意味的"你为什么这样做"，这听起来是不是很像在审问？孩子听了只会觉得害怕，然后立刻竖起防卫机制。但如果我们换个温柔的邀请，听起来没有你的想法哦，可以跟我说说看吗？这句话传递出来的是接纳与好奇，孩子自然会觉得安全，然后进而对你敞开心胸。在亲子关系里面，信任绝对是安全感的基石，所以答应孩子的事情，我们一定要尽力做到。但如果真的不小心搞砸了呢？别慌，我们需要勇敢做到这4个补救步骤。首先，直接道歉，接着真诚地说明原因，然后主动提出补偿的方法。其实，勇敢向孩子承认我们的错误，就是在无形中建立更深厚、更真实的信任。听了这么多概念，让我们把这些理论化为具体的行动吧。进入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个阶段，每周挑战。我特别为大家设计了门槛最低的日常练习，让你可以在接下来的这一周，慢慢的、毫无压力的开始实践。接下来的一周，请你试着实践这3个小步骤。第一步，每天挑3次就好，试着在对话的开头使用，听起来不错哦。等你习惯了之后，进入第2步，
在肯定完对方之后，加上一个为什么的提问。最后的第3步是觉察，在睡前回想一下，今天是不是有哪一段对话，因为你没有否定对方而变得异常温暖呢？绕了一大圈，让我们回到一开始的那个选择题。请你再次回想一下，你当初选的答案是 A、B、C 还是 D？ 现在带着新视角再看一次，你可能会有一种恍然大悟的感觉。原来很多对话之所以聊不下去，问题根本就不在于我们不会讲话，而是我们没有创造出让对方安心说话的空间。一切的核心是缺乏了心理上的安全感，而不是我们缺乏聪明的词汇。走到这里，我真的越来越确定一件事：沟通绝对不是只有少数人才拥有的天赋，它是一项你可以透过每天的日常温柔的去浇灌、去练习的技术。真的不必急着一次就要做到完美，慢慢来，一切都会越来越好的。每天的练习，我们就从一句简单的听起来不错开始吧。最后，这是我在开头答应要给你的温柔口语提醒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请在下方留言告诉我，你今天练习的第一句不否定开头是什么呢？我也要温柔的邀请你订阅我们的频道安亲子书房练习曲，让我们一起在这个阅读实践单元中，把沟通变成最美好的日常能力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